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。非常。为什么不退役啊？其实我也只想打球。一直跨不过自己自尊心那一关，去重新复出。是英国把林逸阳从小深渊里拉了出来。我在呢。他这个人性格呢，如果挑一个词就是狂，他是特别狂的人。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，有3次没落袋，就算不输。但是他也是有狂的资本，他本身实力够强，方方面面也够优秀、够努力。暴雪10分快！